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今不见觉水无为贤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则了无一物，不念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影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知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尘沙绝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审议，寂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水无念，水无声。若实无声无不生，唤起机关莫人问。求佛施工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寂灭性中随影着，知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者，决定说表真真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只解根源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之人不是，如来藏语亲说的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见不然，水中诸业增连德。常读不行，常读不达者，同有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淬骨刚忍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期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是怀中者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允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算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佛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象奔波思切微，天龙齐听声熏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
纵欲风刀长谈谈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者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之荣辱何忧喜？日深山自然惹，晨饮幽睡长松下。悠有静坐也增加，去居安居时潇洒。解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福，有日仰见色虚空。势力尽见凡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闻，一超逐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犹敬琉璃含宝月。既能竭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绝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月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运，误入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，折虎须，两孤金幡明历历。不是标显虚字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捉杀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佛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并亦然，凡子必逆而陀佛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真心成巧为。谁人不了用修行？真诚认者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日无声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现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处云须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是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顿除醍醐我常纳。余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叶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曲者。一切数据非是据，与我灵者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无涯岸。不离当次，常湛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这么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永舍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贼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
第一释迦所传灯28代须天记，瓦东流日持土，菩提达摩为之子，六代传于天下闻，或忍得道穷何穷事，真不立万本空，有无既浅不空空，二时空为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镜上痕，横扣尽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遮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气盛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尤人。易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参禅林无杂事，欲觅深沉狮子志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获，3岁便能大笑讽。若是也甘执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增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容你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炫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曾讨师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秤砭觉虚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众性邪次捉错知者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欲小害，空前直上生死者。子子为业往师公，根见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凡事在。饥哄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丑。再欲行禅知眷虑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佛无畏说，身遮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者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争罪者。维摩大士顿此语，有日何日消霜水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为子丑，余迹了然超百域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。我今藉此如意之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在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
甲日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峥嵘满净土，水见螳螂能拒策。大象不有一兔颈，大物不居于小贼。莫将管剑傍苍苍，为了吾今为君贼。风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缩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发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鼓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。经典文部接地审，八大金刚来护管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偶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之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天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脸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来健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往娘谁猛化为尘，修持贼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刻语刻再刻三刻四刻五刻六刻七刻
八扣你跟后九学扣十今天用手扣机分享手。没有回向文，后学来导读好不好？好，OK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爱心是想信女是爱想诵经回向文。回向文。弟回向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。弟子冯辉煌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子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向于子女。子女，回向于恳叩十方请无形辞，大德，恳叩请弥辞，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大难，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正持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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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人师。